进去。先稍微一下就好了。 你为什么要骂他丢脸？为什么要摔烂他的手机？他就是这次考不好，你就说他不配当你的儿子。他以前都考第1名的时候，你有赞美过他吗？啊！当年我哥过世的时候，我爸也是这样。 在殡仪馆的拜饭区，我妈常哭到喘不过气，但是我爸却一滴眼泪也没有流。那时候他们常常吵架，我妈都边哭边骂我爸铁石心肠。可是有一次半夜， 我无意间看到我爸抱着我哥的小提琴嚎啕大哭，我从来没有看过他那么伤心的样子。一直到现在，我爸都不会在我们面前哭。 但是我知道，他比谁都更爱我哥，他比谁都更舍不得。那不是古老师吗？还有器官捐赠小组。古老师不是一直反对弃捐吗？是啦，但是昨天他们来看小孩的时候，遇到一个女孩等心脏等了3年，走了，全家在那边大哭。 手术应该开始一阵子了，现在医院外面有一排救护车，都是在等器官的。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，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向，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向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向，敢嘴就来辩。